In order to complete my kung fu training, I must make a pilgrimage. One where I can focus on the connection of my body and soul. To a place clean and pure. Where I can understand what is truly real. Have a simple and healthy diet. A place free of distractions. Where I can train under the very best teachers. And battle against the strongest opponent.说到了就是代表现在这种文明，所谓的现代文明。坡呢就是接地气的地，所以车把坡能撵走吗？这个肯定是很矛盾的。我是97年来的北京，我曾经原来为了过来学吉他，我觉得这边有这个音乐的这个环境，就是它不光是全中国，就全世界各地的朋友都来这儿做音乐，在这儿交流，是一个很好的平台，所以我觉得现在离不开这儿，因为我周边也有很多很好的朋友都在这儿认识的。你要说有什么元素吧，肯定首先最明显的是有民谣元素，其次呢有一定的中国民族元素啊，然后还有一定的说唱元素，然后以后再会有什么，那就看以后会有什么新的作品，这都会不断的在更新，不断的在变化。我们几个凑在一起真不容易，这个乐队也是经历了很长时间。我们的风格呢，现在几乎是全部用陕西话唱。因为我本人是西安的，陕西西安。曾经去过陕北，还有陕西周边的一些皮影演皮影的一些世家，去跟他们生活过。我感觉，陕西的那些方言，还有一些戏曲，特别的好。因为我觉得这些作品我用陕西话演绎，我也比较顺。另外，我更能表达这些作品的魂。秦腔有些很多人都在说秦腔好像是中国的布鲁斯，秦腔也受的秦腔影响挺大，因为我曾经去过陕西一些周边的一些皮影演皮影戏的一些老艺人他们家，去跟他们交谈什么的，听他们唱用秦腔唱的这种，给我震撼太棒了。所以我肯定有些唱腔我也尽量的想往那方面去靠，去吸取他们的一些精华，但是也不能说完全跟他们一样，或者我也模仿不了跟他们一样，因为真的要听秦腔也就听他们去，因为我曾经一个人去过一趟陕北采风，去接触了当地有十几位唱陕北民歌的老艺人，觉得那次收获真的很大，所以感觉很多扎根这那方土地的一些东西啊，真的是需要我们这些年轻人去把它挖掘出来继承，另外把它再能碰出一些新的火花，我觉得这是最有质量的东西。打你妈！
一个是我又丑杨颜色都是啥钱啊，那个男丑女是他的老母，误了你的青春少年。青春和少年。